中国大陆的进口玉米有 29.07% 来自乌克兰。俄罗斯和乌克兰发生武装冲突，有分析认为俄乌冲突将导致大陆玉米价格上涨，从而导致饲料价格上涨，要警惕后期饲料领涨猪价。江苏发布徐州铁链女事件的最新调查报告之后，路媒发布了一个铁链女住院的视频，网友发现她仍被锁着拴在床上，直问怕她拆了医院吗？另外在医院陪护的还有董家长子，由于他曾发帖举报声援铁链女的作家西元秋，引发网民热议，路媒也曾因此质疑幕后是否有当地官员的策划。近日，中国大陆一位红二代发起为徐州铁链女实名签署活动，声援徐州铁链女，坚决要求政府有关部门彻查此案，但签名群屡遭封杀，迄今有1384位联署人。随着国际社会逐渐放松疫情限制，冬奥会也已经结束。中共当局透过中共疾控中心流行病学首席专家吴尊友等人近日放风称，或改变清零政策与国际社会接轨。观察人士表示，清零政策已走入死胡同，中共撑不住了，被迫考虑结束清零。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